那我们今天的讲员呢，是由这个中正高中的高校长来担任。那因为下课时间所以在线路上有一点延误。那这个我们还是这个最热烈的掌声希望我们这个高校长们非常有效率的在时间一到了就可以结束，让各位老师们还有各位同仁能够回去接送小孩或者是处理一些。那我们再度的欢迎他。谢谢郭校长这个各位我们中山复大的各位好朋友、各位师长真的很抱歉这个我从早上一直开到那又开到快4点才结束，而且4点我就跟他讲我要提早离开不然我真来不及这边那我后来问部长才知道，原来从中正高中一直坐捷运到这边要30几分钟，因为我没坐过捷运所以我不知道，没有在高雄坐过捷运。当然是台北高速走捷运 ，OK。那我今天我可能会准备一些资料，让各位师长看看到底世新在这一块里面我们老师扮演什么角色？我常这样讲73年国教弄到现在你说我们台湾在办12年国教，希望把教育弄好，各位晓得吗？全世界各国乃至于对岸的我们的中国大陆，通通在弄教育改革。各位晓得吗？你说以上海这个地区来这个区块来看他们在3年前，还有5年前就做了2波的教育改革的整个的一个推动。所以你可以看到我刚刚会有一个你就告诉我，就是说，即使我们看到上海在整个教育改革之后，它在整个它的整个学生，在我们的 PISA 这样的测验过程里面，要居全世界最好的一个区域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到底上海在教育改革这里面，到底他们做了什么事情？老师扮演什么角色？为什么可以把一个以前远远多我们台湾的这个，不管是阅读或者数理方面，或者科学方面，都远远多我们台湾的这个教育的情况下，为什么在短短的6年、5年的时间，就把整个台湾超越，而且不止超越，而且变成全世界最好的？所以我大概今天会尽量我会这样用我们的影片方式跟各位师长报告到底是刚才这个部分我们老师到底扮演什么角色？这很重要这是我大概今天会以这个重。那刚刚郭校长已经跟我提醒了他还没讲几点，不过我听得懂出来6点以前一定结束，好不好 ？OK， 大家知道。那我会把重点讲到，让各位老师知道，我到底扮演什么角色，我需要。那其他的部分，我想我就把这个 PPT 会留在我们这边那各位师长，如果觉得你有兴趣，需要再更进一步了解的话，各位就拿去看、拿去用，没关系，这都是公开的一个智慧，没有问题。我自己编辑过，所以大概会有一点小小跟别人OK， 我希望大家多看、多了解。那我们未来教育做得更好，好不好 ？OK， 好，那我就进入我的这个我这里的所有的档案通通各位老师都可以扣，都可以去用但是用的时候，请你记得像附注那个高推险。做出来的，OK 好，然后就这样子，上线，好，那开始我们就基础这里有个时钟在那边我们注意时间。好，郭校长还有各位师长那我们就开始这个今天那我用精简方式跟各位报告到底适应良才这个东西，我们到底我们需要什么样的一个哪些策略来执行让我们孩子能够适应良才那整个我们的教育部推动12年国教开始一起的所谓的入学方式的宣导，我想我们也很多我们的伙伴来这边做宣导过，对不对？接着就是所谓的我们的适应良才这一块。那还有适性辅导这一块也陆续，各位就在网络上已经看过它的所谓的什么，它的一些
网络上的学习的一个过程，对不对？再来就是518，我想贵校应该也办了哈，518课程里面，那518课程跟市长报告，518课程里面呢，实际上是教育部是以通案方式让我们所有的市长了解差异化教学、有效教学、多元评量它的概念。但是各位晓得，教育部它未来在所有的各学科中心或者群科中心、高中教学科中心、高职教所谓的群科中心，它会有一个针对每一个学科或群科的那个科目所适合的差异化教学，或者是那个有效教学，亦或是那个多元评量这个部分，会有一个更精进的一个所谓的一个课程要来给每一个学科里面的老师来做各种说明哈。那这个部分教育部正着手在规划中。那未来我们希望它在103年的7月之前，能够让每个老师对你所学的课程，比如说数学啦、英文啦、国文啦，或者是乃至生涯规划，或者是所谓的那个自然科等等、社会科等等这些课程它会来针对这些课程做更精进，让各位老师了解差异化怎么来做，而且多元评量怎么来做，而且都是实际来操作，不是讲理论，就是实际来操作。这个部分会继续来看好，那首先谈到生营养材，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内容，这个我可能大概会跳掉一个部分OK，其他部分我会提掉来报告我们先看了一张图片各位看一下这张图片，可能就对今天生营养材事实上讲完之后，让大概应该各位了解为什么讲生营养材看一下，各位看这张图片这张图片我想应该各位看过其实它就很简单，一个人就是一个老先生坐在这里，对不对？前面这边有很多的不同的动物在这里。那他就说了什么呢？我就原稿我翻译出来他说了一句话，各位看不同的动物列在他前面，他对他说什么事情？他说：好，为了公平起见，每位都要接受相同测试，请爬上那棵树。你告诉我，不同的动物或者是我们不同的人的特质，对于同样的测试情况下，对他的往后发展，难道是公平吗？当然不公平。我们可以看到我们以简单来看一个例子比如说各位看，我们以我们高雄来看就好了。燕巢的枣子很有名。燕巢枣子里面，它在卖之前会把它做什么？做各种分类。多大的就是这个一个坎贝尔就是一个传送输过来，然后多大的就往那边放，多大往那边放，多大往那边放，对不对？会有不同，所以拿到的枣子大小那个品质大小都是那么大，对不对？那你告诉我，这个东西不就是我们现在在做的事吗？我们现在目前的机测的这个 PR 值里面的一个筛选不就是如此吗？好 ，PR 9998的往哪边送？雄中雄女 ，PR 90的可能往哪边？中正或者是我们的中山大附中来送，然后 PR 80的往雄工对不对？点这样来送。那所以各位晓得，我们只看它的一个测试，就来决定它未来要走的方向。难道这对我们的孩子教育是对吗？我们不能说它全错，但是一定有很多什么，该是要发展到某一个方面下的，我们确实要让它走这个路线。那你告诉我，以这个观点来看，生营养材在传统的基测的教育情况下，在入学方式的作为情况下，难道没有疏失吗？我觉得疏失很大，因为我们的孩子其实他在整个的各种表现的能力上有太多的什么多面向的发展需要去开放，所以我们就说，那到底生营养材是要告诉我们什么？告诉我们就是说，我们希望透过我们12年国教的入学方式的改变，跟我们的学校老师的教学的过程里面，让我们的学生他有多面向的一个所谓发展，能够把他的能力激发出来，而且能够把他怎么样适时的提升他的能力往上，他可以发展很好的方向往上发展。那我们老师就是要扮演那个什么，这个让学生往上发展很重要一个什么推手的一个什么一个催化的作用的一个什么角色。OK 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什么是生营养材。我们来看下面OK。好，我们常常提到吴继刚这样的一个人物，各位晓得吴继刚，他在接受专访的时候，他就说人家问他为什么你要往这个地方来发展，他很客气讲因为我读书我读不会，然后我要去这个跟人家比赛这个科学的那些方面的课程，我也没办法。那我只好帮我自己
在行的那一个方向来发展。但是各位晓得，如果吴金刚这样的例子放在台湾的教育里面，他一定会怎么样？非常不对。因为很明显的，台湾在这样的传统的一个教育情况下，他在这种传统的入学方式的框架的情况下，他想要冒出头来，其实是什么？很不容易。OK 哈，所以他就说了，他5岁开始对新娘礼服百看不厌，喜欢玩娃娃的孩子。你告诉我，如果我们对一个孩子看到他这样子，就说，这个人是女性化的倾向很大，搞不好以后是什么？对不对？有这种认知。但是让孩子发展，难道男生就一定是要那方向吗？女生就一定要这个方向吗？不见得，对不对 ？OK 哈，好，所以他就说了，他在国小4年级的时候，让温哥华大学服装设计系的主任破例为他开课学，因为他发现他有这方面的一个什么，有这方面一个什么天分在那边，所以他很希望来带领夫妻档能够这个发展哈。OK， 所以他妈妈在他小时候就带他到美国去啊，受美国的这样的一个比较自由多元的教育方式来发展哈。OK， 他说呢，他常常说哈，成功没有绝对，不断的学习，不断的努力。所以各位讲，他今天有这样的成绩，难道就靠他的天分吗？绝对不是，因为他有一个什么很好的学习环境，很好的引导者，引导他怎么样往这个方向发展。所以那个是谁的功劳？他的老师。所以老师扮演角色非常非常重要，对不对？好，那我们再看。好，那说呢，他跟他说哈，我如果只会画画，不懂得缝纫哈，我就没办法去做一个优秀的一个什么服装设计。他兼具了他会画画，也能够去学他缝纫的一些技能啊，成就了他今天这样的一个努力，对不对？然后他这个所以说哈，对某个领域有浓厚兴趣，要精炼这个领域的专业。那有哪些科目是我们要选择的？我们要去做什么？各种判断，去筛选，对不对 ？OK 哈，这吴金刚哈。所以各位看一下，吴金刚其实我们在很多的这个专访里面就看到哈。我帮各位看一下有一个专访哈，先让各位老师看看哈。找一下啊，这是吴金刚哈，我们看一下他的这个专访的一个影片哈，可以看一下。这是没办法通过这个档案。我马上带过这个开始。声音呢？有没有声音？我本来想用自己的那个 notebook 啊，因为 notebook 都弄好，其实很快。好，没关系啊，我们就先看一下这个哈。那这里面这个报道就是说，透过他的一个访问啊，来看看，还有一些说，来看吴金刚他到底怎么样在这样的一个这个服装界这么竞争的一个环境里面怎么冒出头，而且他又怎么样来选择这样的一个面向啊，来做这样的一个发展啊，它一个说明啊。那我今天很多影片都没办法播，如果没有连线的话，那我知道把那些东西跟各位报告，我就可以。很多影片啊，我希望各位，我想这个东西啊，可能透过影片的一个说明跟介绍，让各位老师可能会感受比较深哦。OK 哈，所以我才希望透过影片来跟各位老师来做说明，因为这个东西蛮理论的东西啊。如果纯粹用讲理跟来看的话，其实老师国外都过不去啊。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那个所谓的什么影片的一个播放，让我们每个老师能够感受到我们到底要怎么让带领孩子往这发展啊。毛主有咚咚咚啊！好，那用把你弄起开了。这个只要音乐线一下去就可以。有咚咚咚。上。
像我们学校目前还没有职业类的，都没有了，一都变成一般高中。中高中还有吗？高中还有是不是？我跟各位市长报告哈，我就先插个题好了哈。其实未来我们那个整个我们的中等教育法改了之后嘛，就是我们是改成这个什么，我们的审理国教之后，整个我们中等教育法也改变了一个啊，已经通过了嘛。那这个通过之后，其实它目前来说，它整个我们学校类分作4大类，一个是技术型的高中，就像高雄高中来说嘛，或中正高中，或者是3+3，或者是这种嘛，或者向上啊。那还有第二个是所谓的普通型的高中，就是我们的一般高中，像中正高中区高中啊。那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综合型的高中，就是有设综合高中的这样的一个学制的那种高中学，就是所谓综合型高中。还有一个就是所谓什么单科型的高中，像什么？像我们中华艺校属于单科型的，一个就是那种艺术方面的啊这种的，或是我们新港的艺术学学校属于这种的。另外一种是特殊学校，它是另一种的哈，大概分这4大类。那4大类里面，它未来哈，如果是一般纯粹普通科的高中，就是什么？纯粹就是往大学这个方向做学术的一个探索跟升学嘛。如果你是属于技术型高中里面，它未来哈，它希望你如果要跟他评鉴你的东西，不是说你到底考上科大多少分，不是，他看你什么，你到底你的整个发展跟产业界有没有结合，这个很重要哈。但是如果你是属于综合型的高中，那他希望什么？如果你是属于那个职业学校，你没有综合高中，他是要透过综合高中去往上升你的科大，他希望这一块是他要的一个升学一个学习族群啊。如果你是属于技术型，他不希望你是就是急着要升科大，不是，他希望你要跟产业界合作，怎么跟产业界做各种的合作，然后利用孩子在产业界。